当拥有超强唱功素人和张嘴即开挂的原唱同唱一首歌，八个神迹现场直接把我想和你唱唱出了你配合我唱吗的气势。哪怕素人唱功在观众堆里再拔尖，跟邓紫棋同台合唱也还是占下风，因为《泡沫》这首歌只有邓紫棋唱的才够味儿。原唱 1v6 与素人合唱经典代表歌曲《布拉格广场》，听众们这才恍然发觉，原来素人与天后间的差距真就仅和万丈远。为什么翻唱很难超越原唱歌曲？田馥甄一开嗓，顿时让素人的表演变得黯然失色。你就不要想起我，一般人根本驾驭不了。哪怕张杰这首他不懂的曲调再简单，因为他们只唱出了抱怨，而张杰是在借歌曲安慰所有听众不要难过。与歌迷合唱贝加尔湖畔，李健一张嘴就给歌曲注入了灵魂。张靓颖一开嗓，台下观众下意识拍手叫好，一首画心经她一唱满是画面感。OST 女王张碧晨再唱代表作凉凉，素人与专业歌手间的差距一开口就显现出来了。你还被哪位歌手唱到头皮发麻呢？欢迎留言讨论，我们评论区见。